算来把大家的心给震撼一下啦。你所想的这一个人，他对于你们之间的关系，他是期待还是说他是感到恐惧？因为毕竟我们有时候都搞不清楚说这个人对于我们的爱情是想要前进还是想要后退，有时候忽冷忽热的，不知道说这段情感到底他把自己放在哪里哦。那像一样要说那句话，万一一段关系不对，及时的停损是非常的重要，永远不要在一段烂掉的关系里面消耗自己。如果你感受不到被爱着，那还是全身而退就好了。不论说你是跟他进行式暧昧，或是分手之后你走不出来，你要明白你所想不明白的原因就是为什么这一个说不爱就不爱，为什么这个人没有继续的爱我，我是不值得的吗？为什么他可以一点情绪都没有，没有一丝的对你的留念，他们轻松的就好像从来没有爱过一样，所以你今天才会来看这里，对不对？所以如果你要确定他不爱你以后，其实你一眼就能看出来，那我们就不要再欺骗自己了，好不好？因为你难过，他在那里一点也感觉不到。那我们来看一下，他对你的关系是有期待还是恐惧，还是你们就学会放弃这段感情，不要再让他来内耗你了。选择你有感应的牌卡，让我们解牌。我们来看一下第一组牌卡，你所想要这个他，他对于你的关系是期待还是恐惧的？怎样喷那么快是想要怎样？可以看得出来钱币三逆位，所以他对于这段关系有期待吗？肯定是没有期待的啊。那你说带有恐惧吗？这边确实不是说带有恐惧，而是代表是有一种利益冲突。因为这里有一个隐者牌，不是隐者牌，那个教皇牌，我们很明显是第一他没有跟你建立关系，可是这里又出现了一个正义牌，这里又有所犹豫。那我们就是通常看他的左右边，因为这两张是一起出现的，刚刚掉在地上了。那我们可以看得到是一开始说他没有想要跟你建立关系，可是他又出现了教皇牌，那这个人不是很矛盾吗？教皇牌本身也带有是什么意思？带有想要跟你步入礼堂的意思，可是他比较想要成为你人生中的导师。我不知道为什么他有点喜欢给你碎碎念，甚至可以希望你的人生可以照着他所说的去前进，可是他没有要跟你在一起，可是他这里跟你有一个契约的签订，除非说你们两个人之间有什么商业利益或者是什么情况下工作的往来必须要签契约，不然的话他这一个人是前期他对于你他并不是说完全没有期待，他是带有一种种崩溃，而不是恐惧，而是他觉得你们就是一开始就是没办法在一起，没办法结婚，他想要跟你之间的感情，你们两个人之间是非传统，其实他很想要帮助你幸福啦。不论说你今天的选择是不是他，或者他的选择是不是你，他其实都要做一件事，他会觉得他想要帮助于你，他想要让你感觉到你的人生是可以值得信赖他，甚至他想要让你感觉到他是安全的。所以他跟你之间的恋情啊，或者是情感，也许不要说到恋爱或是结婚，他都想要跟你之间的关系是一种更深更稳固，可是呢他是一个很传统的人，所以跟你在一起也许要挥别那一个非传统，他觉得你是他人生中渴望了解生命意义的人，他也很喜欢支持着你，也希望你支持了他，其实他是希望跟你在一起的，不论说你们两个人互相有意识或无意识之间能够保持一定的平衡，如果可以，你的人生需要帮助，请你寻求他，他一定会给你帮助哦。只不过这个帮助并不是用身体还哦，是不是用情侣方面还哦？也许你们是一个不能够在一起的关系，可是不代表他永远就是不理你。可以看得到他这边对于你的人生他是没有计划的，为什么？因为你跟他之间可能背景不合，或者是三观不合，也就代表你们两个的环境是不一样的哦。那他想到你，他觉得这段关系很紧张，他担心这个承诺是不会兑现的，导致于你们两个人之间有很多的误会跟争吵，也有可能是他不对你有承诺，导致于你觉得我们两个之间就是争吵不断。他对于这段关系的期待值是有的，可是他觉得要兑现承诺对他而言是难的，那原因是什么？他曾经知道一件事情，其实你是他想要结婚的对象，可是结婚之后会失去自由，他有所犹豫了，所以这是圣杯四。我们说圣杯四代表是一种犹豫，那很明显旁边是一个宝剑八，代表的是一种失去自由的能量。所以呢，这一个人他很想要跟你建立的是一种家庭的连结，可是这个连结比较像是要很后期，他以后老了以后身边没有比你更适合的人，他才愿意
被你给捆绑住哦。因为宝剑八代表的是尽管有很多的选择，可是现在不是处于一个选择最正确的选项，也就代表他现在你不是他一个最终的选择，可是你是他未来有机会最终的选择，就代表他还想要多看看，他害怕失去，那也害怕被你捆绑在这里。所以啊，这个牌卡代表是他觉得你们两个都是彼此拥有高度智慧的人，现在也许迷失了方向，还没看到更伟大的未来，但不要紧张。他觉得现在只是暂时被困住了，不论事情的发展如何，他对你的关系还是有所期待。来，圣杯四在这里哦，只是说他觉得在这段关系，他现在还觉得对你了解的不够深，看不到你的缺点啊，或你的优点。他觉得你们的关系不应该被爱情给单纯的去做一个蒙蔽。他觉得如果要开始，应该要享受一段自由，最后面你们两个人才可以走到正义牌，确定关系在一起。所以此时此刻的这个人，你是他身边最终的选择。可是他觉得他想要再多看看，因为他现在的他还不想要被绑住。所以啊，他对你的关系有所期待，可是他先带着恐惧，之后再慢慢的跟你有期待。所以这一个人，他目前你是他的一个口袋名单之一，有没有？他看着书，圣杯四代表的是犹豫，那最后面他的选择将会是你，就是这么的简单。今天就是这样，快和很准。喜欢我拍卡记得给我的赞，如果这些拍卡没有办法解决你问题，记得留言加订阅，可以获得20分钟免费的占卜一次哦。如果说这拍卡你已经使用了免费占卜，然后又想要继续的占，有经济困难，记得追踪我的 Instagram 跟 Facebook， 可以在指定日3个月一次的免费文字兑换。那当然啦，如果你想要小额赞助商，又想要抢先看到新片，就是加入香的会员频道啦。那想要学占卜术也是，那我们明天见。我们想一下，你所想要那个人对你的关系还有所期待，还是他已经很恐惧了，就没有办法再去了？来，命运之轮逆位了，你们的关系是每况愈下，可是他很奇怪，又会想要给你们之间的关系是有所机会的，所以这一个人很烦，他会一直来，一直不断的来。钱币二逆位，我们说只要有二出现，代表是有选择。如果说今天有选择出现，很遗憾，选择不是你，原因是什么？因为圣杯七逆位啦，这种关系确实已经幻灭了，所以他对于你之间已经充满恐惧，所以你已经可以不用想这个人了。可是他会不会再来？会，他好烦。我觉得他是连自己都不知道在干嘛的人，无止境的就一直来找你，每一次来找你，他就自己精神崩溃，自己焦虑，甚至觉得你们两个没有办法克服障碍，但他还是一直来，因为你们两个人之间会有很多未来的挑战，他也知道说你是他人生中错误的选择，而且你们的关系会越来越差劲。可是他觉得跟你之间是一个很好的学习方案。他每一次来就是要去防止自己跟你之间发生同样的错误，可是他还是持续的发生了。所以这一个人他蛮恐惧的，因为他很渴望要你，可是他又一直没有办法解决你们之间的问题。他觉得你们两个人很难的燃起以前的那一种激情，等于是每一次相遇他都期待可以恢复原有的关系，但是终究是一直是失败的。他跟你之间有时候为什么他来找你，他就是想要透过于你去解决他生活的低谷，就是他看着你，他就会有一种觉得你好像过得不错，他就想来接近，或者是你过得比他不好，他就觉得我安心了，其实我没那么差。那这一个人他是真的喜欢你吗？其实他不是那么认真的热爱你，他只是单纯的觉得他有时候有点无聊，想要看看你干嘛。所以呢，你不要被他的那一些无缘无故的一直找你，就认为说他对你的感情很深，没有，他就是太无聊了，想要看看别人，撩撩别人啊，也就代表我说钱币二嘛，今天有选择，他不会选择的是你，而且甚至他除了你们以外，他还有很多其他的人在看看。这个人乱无章法，他不知道他的人生的优先顺序在哪，他也不知道把你摆在他人生中的优先顺序的哪一个部分，原因是什么？他对于呢你们之间的承诺，他觉得负担太重了，时间管理也不正确，他觉得他没有办法跟你之间扛起这个责任，所以很多的事情让他不知所措，所以他会把事情搞得一团乱。甚至还有你会发现，每一次可能跟他之间的约的时间，他都会说他没有时间，所以导致你们关系不够长久哦，所以他每一次的来都是短短的，又很快的离开又出来，而导致于你们两个人一直频繁的争吵，你们两个人之间的爱情会非常非常的苦，非常的苦涩哦。所以我就会说这段关系他是恐惧，可是他又有一点变态被虐式的，又一直想要来。你曾经是他的梦想，你曾经是他的渴望，他想要跟你之间是轻松的调情，有一个浪漫的约会，甚至于你是他的喜欢的
之一，因为这一个人喜欢很多很多人喜欢他，因为他是一个属于喜欢童话般美好的人，所以他活在幻想之中。那这一边圣杯七逆位就代表他分心了，除了逆位，他肯定有别的分心的人，那所以而导致于他非常的不安全感跟恐惧。那他也会有双向，他会觉得你一定有还有除了他以外的很多的人，他觉得你没有精力放在他身上，所以他想要跟你有浪漫的约会，单纯的约会就好了。如果你连这个都不能给他，那确实他跟你之间，他就会觉得做人要现实一点，他可能必须要放弃你这段关系，他会担心你的选择不是他，所以这一个人他比较负面思维，永远想的是那一种，我是被丢下的那一个，那与其我被丢下，那我就先选择别人好了，所以他一直活在一种患得患失、犹豫不决的焦虑，甚至连他自己都不知道他自己在干嘛，但他自己知道自己有问题，但是他在说话能量的时候都会讲的好像一副你的错，因为这一个人是没有责任感，连承诺都不能兑现的人，更不要说连说一个话他都没有承担力，好不好？所以这一个人他确实对于你的感情未来是一种恐惧感的，所以该放手就放手，这个人绝对是内耗你的人，他自己就自己无限循环的内耗，所以不要让他把你拉进他宇宙的黑洞，好吗？喜欢我拍卡记得给我一赞，如果这一排卡没有办法解决的问题，记得留言加订阅可以获得20分钟免费的占卜一次哦。如果你已经使用，记得追踪 Facebook 跟 Instagram， 好，将三个月会有一个指定日的免费占卜领取啦。那当然，向天真心疗愈你的心，如果还没有办法满足你，记得加入会员频道，小额的捐赠就可以抢先看很多的新片，那占卜术也是在会员频道了，那我们明天见。我们来看一下呢，你所想的那个人现在对于你们关系，他觉得是恐惧，还是他觉得是有所期待？我们就简单三张就好了，天天更新了，是不是？就不啰嗦那么长了，好，就直接来。这个是一个第一张选择，我们可以看得到呢。来，这边有一种我不听，我什么都不听，就代表他现在对于这一段关系，他还没有办法很认真的去面对于你们的感情，所以他还在犹豫当中。所以没关系，我们就看他其他的牌卡，他犹豫什么。这一边第一个旨意就是拒绝。他拒绝，所以就代表说他对于这段关系，他没有说他有期待或恐惧，他先拒绝跟你之间有一点沟通。我们说世界是卑鄙的，令人恐惧的，有时候他要掩盖一些丑陋的事情，也就代表你们两个之间有蛮多的争执，让他而言觉得这段关系是有一点丑陋的。他甚至于觉得他现在需要掩盖一些丑的事情，所以他是有事情骗着你的，可是他就很害怕被你发现，所以他害怕被你发现他的丑陋，所以他会走得很远，他会遮住耳朵，他会去否认这个现实跟否认这个问题。那确实你跟他之间的关系比较走向一种危险跟令人恐惧的，代表这个人藏了非常多的秘密，即使是一个很小的困难都非常的混乱，所以他拒绝去处理。可是你不用紧张，事情也没你想的那么糟，是他自己本身去夸大了这一个事实。那痛苦跟恐惧是他自己所想象的，问题点不是在你身上，是在这一个人身上，他有一些藏着对你的秘密，他不说，那就是原因。所以他会，你会觉得这段关系为什么停滞？因为他藏了自己的真心，不让你知道我。那这一个是一个好奇心，他很害怕你对他有好奇心哦，他对你当然好奇的，因为我们好奇心是一种好事，是一种推，是一种探索跟一种发明。他隐藏的自己的一些卑鄙的事情，可是他其实是有在好奇你的人生，所以他对于你又期待又恐惧，所以这一个人的恐惧是来自于他怕你知道他的秘密，可是他又好奇你的私人领域，所以呢，他想要多了解你一点点，所以其实他对于你的好奇心是有的，好奇心有当然就是有所期待，所以你一定要保护好你的隐私。这一个人的对照就是不能让他看穿你，甚至你要让他随时保持神秘感，那相对于之下，他就会对于你的那种期待度比较高，你一定要保护好你的隐私，你每一个发布，不论你的现实，或者是你的公开贴文，或者是你的言语，你都必须要去选择是一个适当的分享的内容，好不好？不然你让他没有这种好奇心的话，就对于你没有必要再去对于你产生期待感了。所以这段关系，他对你期不期待，来自于你有多神秘。那这一个人确实他有点偷鸡摸狗，他自己不会告诉于你他自己对于你的真实的感受，或者是他的人生如何。那这个人对于你还是偏向于他只恐惧你去挖掘他的内在，可是他对于你充满着期待，这是一个急性的意思，他不知道事情
跟你之间该如何进行，但你不用担心，他觉得只要跟你之间有有趣的事情分享就好，也就代表不论你们之间有没有吵架或是如何，你只要带领他去分享一些有趣的事情，不论是旅游或者是收集一些有趣的好玩的餐厅或资讯，或者是奇怪的影片。你就传达给他，他很喜欢这一种哦。所以这一个人，你只要跟他即兴演出，不用有所计划，你可以保持你的神秘，但是你又给他一些看不到的那种未知领域的开心。好，所以你们两个人之间会有一种意想不到的奇迹发生，达到一种完美，也就是代表说，你不要担心跟这个人之间的任何事情，你只要让自己自由，想看到什么就给什么，而且是那一种别人不会去想象，比如什么 UFO 来袭，或者是什么印度神童。预测了什么什么之类的这一种莫名其妙的事情，他是很享受的，因为他会觉得哇塞，你的脑袋瓜里面怎么都装着这种东西。如果你能够还可以精准的知道他有兴趣的事情是什么，甚至你可以给他的资讯是他所不知道的，那这一个人确实他只是恐惧你不要挖掘他，所以请你不要挖掘他，但你去分享自己看到的有趣的事情，但你还是要保持一点自己的私人隐私的这种神秘。那确实，他对你的关系还是充满着期待。记得哦，不要去挖他的隐私，但你可以来找香，好，留言加订阅，获得20分钟的免战来窥探他的心。但我们不要告诉他好吗？如果说你已经使用了，还是有很多的疑惑哦，那记得追踪我的 Instagram 跟 Facebook，可以获得3个月1次的那种。指定日的免费占卜领取。那香天跟西条雨的心，如果还没办法满足你，记得加入会员频道，小额捐助就可以看到抢先看的很多的芯片。那再来想要学习占卜术，也在会员频道。那我们明天见。